维他命 C 都有它的那个潜在的副作用的。哮喘病很多都是家族遗传的嘛，是你唯一可以做的就是改善它咯。对，改善它的话，有的人可能会抗拒西方药物，由于西方药物一定会有 side effect 的。对，因为药物本身是带着抑制的这个角度去帮助你，对，它会带来的反效果也相对的大。因为我们讲的维他命 C 都有它的那个潜在的副作用的。虎乳汁作为功能性食品的话，相对来讲是会比较安全哦。长期去调理的，调理你的那个肺部，从我们的鼻孔开始，对到气管、支气管，到肺部，到肺部里面的细胞，它都可以照顾得到。是。